隻葡萄酒呈獻給你，接受我哋嘅精神飲品。願天主永受讚美。要揾張 T 恤，得，揾張 T 恤。攞開支酒，將支酒攞住，佢揸住支酒，拎咗落嚟。得，OK。Yes，可以啊，攝到。你要攝，你揸住呢個，你洗手。弟兄姊妹們，請你們祈禱，望全能嘅天主聖父收納我和你們共同奉的聖祭。望上主從你的手中收納這個聖祭，為讚美並光榮他的聖名，也為了我們和他整個聖教會的益處。上主，我哋嘅天主，我哋呼求你嘅聖名，請聖化你僕人嘅獻禮，求你藉此祭獻，使我哋亦都成為奉獻俾你嘅永恆祭品。因主耶穌基督之名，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。阿們。願主你哋同在，有你的心靈同在。請舉心向上。我們全心歸向上主。請眾感謝主，我們的天主。這是理所當然的。主聖父，全能永生嘅天主，我哋時時處處感謝你，實在理所當然的，並有助我哋獲得救恩。你同你嘅獨生子同埋聖神係一個天主，一個主，唔係單獨一位，而係三位一體。我哋因你嘅啟示，堅信你嘅光榮，同你聖子嘅光榮以及聖神嘅光榮毫無差別。因此喺宣認真實及永恆嘅天主時，我哋頌揚三位分明、聖體唯一、尊威均等。呢個就係天使總領天使革魯賓、色納芬所讚美嘅。佢哋朝朝暮暮、無時或息地同聲歡呼。聖聖聖，上主萬有的主，你的光榮充滿天地，歡呼之聲響徹雲霄。奉主名而來的當受讚美，歡呼之聲響徹雲霄。上主實在至神聖的，你一切聖德的根源，因此我哋求你派遣聖神，聖化這些禮品，洗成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聖體聖血。他甘願捨身受難時，拿起麵餅，感謝了，分開，交給他的門徒說：你們大家拿去吃，這就是我的身體，將為你們而犧牲。晚餐後，他同樣拿起杯，又感謝了，交他的門徒說：你們大家拿去喝，這一杯就是我的血，新而永久的盟約之血，將為你們和眾人傾流，而赦免罪惡。你們要為記念我而去行這事。信德的奧蹟，救世的恩主。你藉着苦難及復活，恢復了我們的
求你拯救我們。上主因住紀念基督嘅聖死與復活，向你奉獻生命之糧救恩之杯，感謝你，心唔得在你台前侍奉你。我哋懇求你，使分享基督聖體聖血之後，因聖神合而為一。上主靠你垂念普世嘅教會，我哋嘅教宗良14世，我哋呢度當地嘅主教以及全體聖職人員都喺愛德中日趨完善。求都垂念我哋嘅弟兄姊妹，佢哋懷住父嘅希望而安息，並求你垂念所有去世的人，使你享見你聖容的光輝。求你垂念我們眾人，使我們得與天主之母童貞榮福瑪利亞、聖母嘅正配聖若瑟、諸聖宗徒，以到效力嘅全體聖人共享永生。並心在主聖子耶穌基督，讚美你，顯揚你。全能天主父，願一切崇敬過榮耀，藉着基督，皆同基督，在基督內，並在聖神的團結中，都歸於你，直到永遠。阿們，阿們，阿們。我哋既遵從教主嘅訓示，又承受佢嘅教導，才敢説：我們的天父，願你的名受顯揚，願你的國來臨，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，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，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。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，但救我們免於兇惡。上主，求你都拯救我哋免一切兇惡，因此我哋今世平安，需仰賴你嘅仁慈，永久脫免罪惡，俾一切困擾中安然無恙，虔誠期待永生嘅幸福同救主耶穌基督嘅來臨。天下萬國普世，權威一切榮耀永歸於你。主耶穌基督，你曾對宗徒們說：我將平安留給你們，將平安賞給你們。求你不要看我們的罪過，但看你教會的信德，並按這聖意使有安定團結。你係天主，永生永王。願主嘅平安常與你們同在，與你的心靈同在。耶基督嘅愛內彼此互祝平安。願你平安，平安，平安。願主祝福你，願主保佑你，平安。罪的天主羔羊，求你垂憐我們。隨免世罪的天主羔羊，求你垂憐我們。隨免世罪的天主羔羊，求你賜給我們平安。請看天主嘅羔羊，請看除免世罪者，來赴宴的人是有福的。主，我當不起你到我心裏來，只要你説一句話，我的靈魂就會痊愈。由嗰邊開始轉過嚟，係喺呢邊行翻過去，由嗰邊開始先，喺邊啊？喺嗰邊啦，嗰邊。